aku udah turun dari bus. Terus kita mau jalan-jalan ya guys. Kita sudah sampai. Nah ini dia pemandangannya. Cuma sekarang lagi agak gerimis ya. Gerimis rintik-rintik gitu. Udah nggak ada virus guys. Jadi udah rame banget tuh. Udah banyak mobil ya. Banyak kendaraan juga.宝贝，哎，吃个辣椒，吃个没有辣椒。喂，好吃。哦，这个还有。来我的，几个？2个。对。豆腐。转子上面。
果有一天我回到从前，回到最原始的我，你是否会觉得我不错？如果有一天我离你遥远，不能再和你相约，你是否会发觉我已经说再见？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喝可乐，当你吵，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今天的烦恼，当你说夜深你睡不着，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如果有一天梦想都实现，回忆都成了永远，你是否还会记得今天？如果有一天我们都发觉，原来什么都可以，我们是否还会停留在这里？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喝可乐，当你吵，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当你说今天的烦恼，当你说夜深你睡不着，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也许恐惧让我想的太多，也许该回到被窝，梦里会相遇，就毫不犹豫大声地说我要说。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喝可乐，当你吵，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也能成为嗜好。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你的眼睛眯着笑，我想对你好，你从来不知道，想你想你，我是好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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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想对你说，却害怕都说错，好喜欢你，知不知道？来讲这个。我也喝了。